应该说大高雄或者您高师大的教授都来了，不要笑了。还有我知道，还有我们那个美和上美和科大的这个王校长也都到了哈。好，还有这一个文藻啊啊。我觉得点名，哇，好多老朋友，我终于知道，也有这个朋友之朋友聚啊，哈，各位不是真正来要听我这个政令宣达啊。我刚才秀碧特别提到，确实新啊这一个啊新的一个团队啊，520上任以后啊，这个超过100天啊，他特别刚才讲，这个超过百日，然后百忙。所以每天都很忙啊，我想教育这一个教育啊，在台湾这个人才培育里面，事实上是一棒接一棒啊，特别啊，这一个现在执政党基本上还是民进党，所以很多的时候政治这个部分，它可能有许多的一些不同的观念想法，可是，在人才培育为台湾培养人才，不管哪一个时代哪一个族群，教育基本法第二条就已经告诉你。众生平等，我们老师、我们校长，或者我们许多的教育政策，我们绝对是不会分别这个政党、宗教啊、族群，它一定是众生平等。那所以许多的教育政策，我也利用这个机会要跟我们所有的以大高雄，我知道也有澎湖的乡亲，也有屏东来的，也有台南来的啊，或者我们。啊，大南方的这样的一个所有的好朋友，我们乡亲朋友，我们在关心台湾的教育的同时，不要忘掉，其实它是一棒接一棒，政要没有那么伟大啊，但是我们怎么样与时俱进，能够为台湾新时代的人才有一些更多的一些在教育现场或者从政策到这个实践，我想那都是我们每一位。这一个政府部门啊，不管政务官或者公部门的每一位，包括我们中小学老师，包括在大学，大家都事实上要共同来合作，共同来努力。